有人种下一棵树，于是孟浩然在树下偶逢了故人。绿树村边合，青山郭外斜。有人种下一棵树，于是舒婷写下了一封情书。爱，不仅爱你伟岸的身躯，也爱你坚持的位置，足下的土地。有人种下一棵树，于是徐志摩摘下了一朵花。缓缓归，我心已是陌上花开。那么你呢？你会在这春天一起种下美好吗？